志凯，最近大家都说你是我们医院的 number one， 学弟有没有兴趣调上来做点行政职务？对于那边要求讲 WHO 未使直接给咱台湾 SARS 的病毒样本，不管安怎，咱一定要维持生理，把台湾顾好。你这三个月有没有出国旅游史？没有。现在对于肺部有异状的病患，我们都要小心处理。